上京。看卦第29，二九二。看酉限求小得，象曰：求小得，未出中也。六三，来之坎坎，险且枕。入于坎旦，故有。象曰：来之坎坎，中无功也。六四，尊九鬼二，用否？纳曰：自有。中无咎。象曰：尊九鬼二，刚柔气也。九五，坎不盈，知既平，无咎。象曰：坎不盈，中未大也。上六，弃用灰墨，至于从疾三岁不得修。象曰：上六失道，凶三岁也。